孕妈咪的漂亮肚皮真的都靠它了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依琳。肚子里面的宝宝已经36周了哦。在预防全身的妊娠纹方面，我做了很多功课，真的很担心肚皮冒出西瓜纹路。BHKS 维孕美蜜痕精华，这是专门为孕期预防抚平淡化纹理设计的，从怀孕20周开始擦到现在，早晚各擦一次，搭配按摩使用。质地很好吸收，用量也很好控制，改善了孕期皮肤干痒的问题。肚皮不止没有长出红色的纹路，还有淡化暗沉的效果。